讲了这么多关于欧洲国家的历史之后，现在我们来讲法国在加勒比海地区的殖民地历史。法属圣多明克，我的发音不准确。圣多明克现在的名字是海地，它位于伊斯帕尼奥拉岛的西部。伊斯帕尼奥拉岛是哥伦布探索新大陆的时候第一次发现的。伊斯帕尼奥拉岛的东半部是现在这幅地图上没有显示出来的，我只截取了西半部分。东部现在是多米尼加共和国，在当时被称为圣多明各，是西班牙的殖民地。我写在这里，西班牙殖民地，黄色可能不是很清楚。在岛的西半部是法国的殖民地，我换成红色的吧。岛的东半部是西班牙的殖民地，西半部是法国的殖民地。我快速的概括一下。1492年，哥伦布发现了这里，这里成了西班牙的殖民地。我只是说西半部，东半部仍然是西班牙的殖民地。1697年，这里成了法国的殖民地。在这之前一直是西班牙的殖民地，从1697年直到18世纪末期，这一时期法国正在进行资产阶级革命。这里是法国殖民地，这里是法国的殖民地，所以会有人提出疑问：当时法国的局势动乱不堪，君主制被推翻，很多平民被杀，还有对外的战争。为什么要关注这个和法国相距甚远的小岛呢？最主要的原因，尤其是从法国人的角度来看，当然还有其他的历史原因，我认为这是相关联的。但是最主要的原因是，圣多明克当时是世界上最有利可图的奴隶殖民地。殖民者总是最关心利益了，在很大程度上来说，在这一时期，利益是他们所唯一关心的。但是大家要思考一下，此时在整个法国大革命期间，或者说法国最主要的问题是法国破产了。这个岛是法国的殖民地，并且这个岛有大量的奴隶，岛上的种植园里有大量的甘蔗，巨额利润的生意。圣多明克和法国的利益息息相关，因为当时法国破产了。不仅如此，法国还几乎与欧洲大陆所有的国家都交战了。现在我们来回顾一下这一时期法国的情况。现在来回顾一下法国的情况。1789年，法国召开了3级议会，第3等级的市民被惹恼了，他们在网球场召开了会议，他们成立了国民议会，通过了网球场宣言，他们自己宣称是国民议会。但是他们被赶了出来，然后才有了网球场宣言。他们保证要起草宪法，他们开始讨论自由、友爱、兄弟情谊，所有的人都是平等的。这些思想都来源于启蒙运动。这时，这个商人万桑奥热我不知道正确的发音，他是个非常有钱的混血儿，我写在这里。他是个混血，他有1/4的非洲血统，有3/4的欧洲血统，或者说是法国血统。他在法国做生意，时，法国爆发了资产阶级革命，3级议会召开。他认为我很有钱，受到良好教育，我在海地有土地。当时是圣多明克，他还拥有奴隶。我要说明这一点，他自己也有奴隶。他觉得我和周围这些土生土长的欧洲人一样优秀，但是我却没有获得同等的权利。当时法国正在进行资产阶级革命，起草新宪法，我也想参与，因此他开始四处的游说，
游说那些有远见的人。他在争取平等权，他四处游说，希望人人平等，希望人人都有投票权，希望废除等级划分。一开始没人搭理他，国民议会想做点好事儿，但是他们不想做得太过极端，因此他们不接受这位有钱的、受过良好教育的人提出的平等权。他们断然拒绝了奥热。最终，1790年3月，国民议会通过了修正案，规定所有的有产者，中间还有一部分都是积极公民。奥热和他的朋友们觉得，我们取得了胜利。修正案的通过说明了所有的有产者，我有土地，那么我就是有产者，那么我们就是积极公民，我们就有了投票权。万桑认为这是他追求权力的胜利，所以他回到了圣多明克，告知当地的统治者法国发生的一切。法国的国民议会已经给予了我投票权。不幸的是，圣多明克的统治者没有理会奥热，或者说他们并没有听从他的话，没有理会他的话。他们认为法国的事儿和我们无关，我不会给你们投票权的。这着实惹恼了奥热。他觉得他所希望的事情都会成真，虽然国民议会采纳了他的建议，但是圣多明克的统治者却无视了他的建议。因此，他决定策划一场叛乱。因为他遭到了拒绝。1790年10月，由于当地的统治者没有采纳他的建议，于是他发动了一场暴乱，但是最终他失败了。给大家说明一下，他策划的暴乱并不是为了废除奴隶制度，他并不是为了岛上的黑种人的投票权而发动暴乱，他只是为了那些拥有土地的有色自由人的投票权而发动叛乱，这可能就是叛乱失败的原因。告诉大家一点，圣多明克当时的人口资料，当时有50万非洲血统的奴隶，4万白人殖民者，28000名混血有色自由民。倘若只是为了自己这一方的利益而发动叛乱，也就是用28000人的利益去对抗武器充足的4万人。现在奥热认为，如果他代表更广的范围，他想成为白人殖民者阶层的人，但是如果他所代表的阶层更为广泛，可能他可以发动50万名奴隶暴动，但是他并没有这样做，因此他的叛乱失败了，他被捕了。1791年2月，他被处决了。这看起来没什么意义。他努力了那么多，只是为了得到自由。他被忽视，他想要发动暴乱，但是没有成功，最终被处决了。但是这件事儿激发了非洲奴隶对自由权利的思考。他发动的叛乱是否和几年之后圣多明克发生的事件有直接的关系，这还不明确。但是至少他是第一个想通过发动叛乱来争取权利的人。但是无论如何，他被处决了。民众开始私下议论，尤其是北部的民众。甘蔗种植园集中在北部地区，很显然，种植园越多，利益也就越丰厚。当地有一种伏都教的仪式，是由 Dati Bokman 领导的。
我尝试着找他的照片，但是没有找到。很显然，没有他的照片。他掌管着伏都教的仪式，他煽动了海地的奴隶起义。现在是海地，在当时叫圣多明克。回想一下圣多明克的人口资料，在当时，如果奴隶起义反抗岛上的其他人，那么即使他们没有组织有序，或者没有那么多的武器装备，完全靠他们自己，他们的起义也很可能胜利。1791年8月，奴隶起义爆发了。法国开始担心了。撇开革命以及启蒙运动思想不谈，圣多明克可是世界上最有利可图的殖民地。可是突然间，这里却爆发了奴隶起义，圣多明克出现了大屠杀，种植园也被烧毁。从法国政府的角度来看，这绝对损害了法国的利益，并且此时法国破产了，而且还在和别国交战。因此，法国派援军去了圣多明克，由这个人指挥。他是，我的发音不太准确，Sonsnax，我不知道他的名字怎么读。他率领6、7千名的士兵抵达圣多明克，他们的使命是镇压圣多明克的奴隶起义，恢复圣多明克的秩序。为了巩固法国在圣多明克的势力，1792年4月，法国的立法议会在1791年底起草了一部新宪法，建立了立法议会。新宪法赋予所有的有色自由民公民权利。不幸的是，万桑奥格死得太早了。如果他再等几年，他也不需要发动暴乱了，或者他促成了奴隶起义。但这之间是否有关联，已经无法考究。可能他发动的起义促使了几年之后的奴隶起义，最终促使了立法会议通过了该项决议。可能他与此相关，也可能与此无关。但是最终有色自由民获得了公民权利。他们可能，你可以对此有正面或负面的评价。它积极方面的意义，这和启蒙运动以及资产阶级革命的理念是一脉相承的。如果从战略的眼光来看的话，他们可能会认为海地的革命，如果这28000人能支持我们，那么我们就可能镇压50万奴隶的起义。也就是说，许多混血有色自由民，他们自己也有奴隶，所以从他们自身的利益而言，他们当时和圣多明克的白人殖民统治者是一样的。从战略的角度来看，应该联合岛上的有色自由民，或者说是地主。于是他们派了 Sosnex 带着6、7千名士兵去了圣多明克恢复秩序。但是这使得法国民众，甚至是圣多明克的民众不开心。当时一些白人殖民统治者，他们并不是自由主义者，他们可能不希望有色自由民和他们享有同等的权利，所以有很多人反对 Sosnex。反对 Sosnex。1793年2月，之前讲过，1793年2月，法国和英国交战。这里是英国的殖民地，牙买加。
绿色的区域是圣多明克，这里是圣多明各，西班牙的殖民地。因此，法国面临着一个问题 ：Sosnex，它引起了圣多明克白人的敌对情绪。他想镇压奴隶起义，或者至少恢复圣多明克的秩序。突然，英国控制了这里，圣多明克的白人殖民统治者认为，如果法国要干涉我们，我们可以和英国联合起来，或者可以请求英国的帮助，来控制圣多明克的秩序。Sosnex 在我看来，他追求自由，非常同情混血种人的困境，甚至也非常同情奴隶的遭遇。但是从战略角度而言，他也感觉到了不祥之兆。他觉得我要面临50万奴隶的起义，还要提防英国，这是一次相当有风险的行动。在奴隶制历史上，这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宣言。1793年8月，这也可能体现了他自己的想法，或者只是因为英国的威胁。Sosnex 宣称所有的奴隶都自由了。他并没有说奴隶享有和地主相同的权利，但是他废除了奴隶制。一开始他只是废除了北部的奴隶制，9月和10月。他最终在整个法属圣多明克地区废除了奴隶制度。然而，参加起义的奴仍然对 Sosnex 心存怀疑，因为他是被法国派到圣多明克，也就是海地，来镇压奴隶起义的。他带领6、7千名士兵，他想和白人统治者联合，镇压起义。然而，突然间，当英国逐渐成为威胁的时候，他自己把奴隶制度废除了。他宣称圣多明克不再有奴隶制了，奴隶曾经被骗过。他们认为这可能是 Sosnex 耍的小把戏，只是为了暂时镇压起义，恢复圣多明克的秩序。奴隶起义的领导者怀疑 Sosnex， 但是1794年2月，法国国民议会批准了 Sosnex 关于废除奴隶制度的决定。此时，奴隶彻底解放了，岛上起义的奴隶解放了。此时是1794年5月，奴隶起义的领导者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人，杜桑·卢维杜尔。他是奴隶起义的领导者。他以前也是一名奴隶，自学成才。他一次又一次地证明了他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将军，可以说是有史以来最厉害的将军之一。1794年5月，杜桑·卢维杜尔，他的名字我已经写了2遍了，决定和法国政府联合起来，和 Sosnex 联合起来。再来看一下圣多明克的人口资料。杜桑·卢维杜尔他自己是50万名刚获得自由的奴隶起义的领导者。奴隶军现在也是圣多明克的军队，因此他现在也是圣多明克的领导者。现在他把自己视为圣多明克的将军或者是统治者。
不管他是一位多么优秀的将军，但是他也非常的自恋。他宣称自己终身都是圣多明克的统治者。1801年，他发布了宪法，宣称自己是终身统治者。他辩称，这在当时并不罕见。但是当时大西洋的彼岸，法国拿破仑他掌管了法国第一共和国，宣称自己是帝王，但并不是终身制的。然而杜桑卢维杜尔却宣称，我有权这样做，我废除了奴隶制。民众们都信任我，他要宣称自己是终身统治者。他还辩称，这比当时很多统治者的理由更为超前。他声称他的统治和以往不同，在他的军队中有非常严格的纪律规范。杜桑的得力助手沙林，我的发音不准确，他对于敌人是非常残酷的，但是杜桑卢维杜尔却是一个非常自律的人。他掌权之后，他没有迫害混血种人或者是白人地主。他意识到我们是新国家的新的领导者，或者在他看来，他不希望对圣多明克做太多的改变，他只是希望圣多明克更好的发展。因此，他的统治策略是，他没有宣称圣多明克从法国独立，这是很重要的一点。他不希望圣多明克完全脱离于法国，因此圣多明克没有独立，作为法国的一部分，他感到很高兴。但是他自己是圣多明克的统治者，拿破仑对此感到不满意。原因有两点：1799年，尤其是1800年，拿破仑执政成为法国第一执行官。拿破仑对圣多明克的事情不满意，原因有两点。首先，有个傲慢自大的人突然宣称自己是圣多明克的终身统治者。除了拿破仑之外，没有人可以这样做。另外一个问题是，突然间有50万名奴隶成了自由民，以前可以随心所欲地要求他们为自己服务，而现在还要给他们发工资。从利益的角度来看，圣多明克的利益价值也变小了。因此，在拿破仑看来，他希望保留奴隶制。后来他会表明自己的立场，他不希望废除奴隶制。拿破仑派自己的妹夫，需要有人暗中搞点破坏，这个人必须是拿破仑的亲信。因此，他派妹夫夏尔·勒克莱尔以及4万名士兵前往圣多明克。拿破仑非常重视这件事儿，派了4万名士兵，为了从杜桑卢维杜尔的手中夺回圣多明克。因此，这将是一场在圣多明克的大战，在伊斯帕尼奥拉岛西部的大战，也是法国殖民地的大战。最终，法国占据优势。事实上，杜桑卢维杜尔一些他非常信任的将军或者是副官，他们觉得战事不利于杜桑。他们觉得下节课我会讲到这个人在圣多明克的暴行。杜桑的一些将军觉得战事不妙，他们开始背叛杜桑卢维杜尔。其中的一位放弃了革命。以前他是杜桑的手下，他是让·雅克·德萨林。他和其他杜桑的得力助手和勒克莱尔勾结。勒克莱尔尽量不使自己的行为看起来是要恢复奴隶制，他尽量使自己看起来不是要剥夺奴隶的公民权，他使自己看起来只是在推翻杜桑的统治。
因此，德萨林觉得为了圣多明克，他和勒克莱尔联合。此时，杜桑的处境不容乐观。勒克莱尔说：杜桑，我们协商一下吧，可能会商讨出更好的解决方法。你和你领导的军队可以加入拿破仑的军队。现在是拿破仑帝国了，因此杜桑他是一个很正直的人，他也相信正直的人。他认为勒克莱尔肯定也是个正直的人。他和勒克莱尔会面，商讨规划的问题。然而，事实证明勒克莱尔不是个正直的人，我应该给他画上恶魔的角。当杜桑前去参加协商会议时，勒克莱尔让手下逮捕了他，用船把他运回法国。最终，杜桑死在了法国的监狱里。这节课就先讲到这里。这个时期的历史是非常沉重的，奴隶暂时获得了自由。杜桑·卢维杜尔领导奴隶起义，想要建立新政府，最终却被拿破仑的亲信镇压了。拿破仑的妹夫夏尔·勒克莱尔。最后，我引用杜桑的一句话来结束这节课，因为这和下节课的内容有关。这是杜桑被捕之后在去往法国的船上时说的话。把这段引文完整显示出来。你们推翻了我的统治，只不过是砍倒了圣多明克自由之树的枝干，自由之树仍会再从根部发芽，因为自由已经在圣多明克人民的心中扎根。